啊，你怎么跟这吴先生认识的？我在酒店十几年，人人看多了，当然在这行工作，大部分都会自卑。每个小姐都希望能够遇到对的人。当时遇到吴先生，他不像一般的客人，很关心我的身体状况。那个时候我身体状况很差，那他叫我不要上班，他有说一句我养你，所以让我决定要跟他在一起。但是他是有家室的人，我跟他在一起，他常常送我钱，送我表，甚至说要帮我买房子。在我的想法里面，这是对我的弥补。我也觉得只要能对我好，能脱离这个行业就可以了。嗯，那当时他对你那些做的那些行为，到店里去看你，你有没有觉得很感动之类的？有啊，他去就只是喝茶，也不喝酒，所以我们在那边都非常轻松，也觉得他是一个很好的人。对啊，就是可能说你身体是有状况，所以故意不让你喝酒了。我那个时候去医院检查，我的贫血非常严重，我在路上走有时候都会想要晕倒。嗯，所以他就是故意，就是没有点酒哈，对，就很体贴了。对，当初吴先生跟我讲好，在一起的时候每个月给我20万当生活费，但是去年我过年回家，吴先生忽然跟我提了分手，还告我诈欺。吴先生告我诈欺三件事情的经过都有待调查，而且光是到地检署就开了6次庭，我觉得被欺负。因为每次开庭都要我和解，可是这些钱都是吴先生自己愿意给我的，明明是民事纠纷，为何现在变成诈欺罪？嗯，那他每个月给你20万吼，你是会认为说这个东西都不重要这样？我觉得只要有一个人可以照顾我，这样就好。嗯，啊，你那时候是没有回去吼，他就认为说你没有陪他吗？是不是？那时候因为过年回家，我自己那时候身体非常不好，都持续在看医生，所以没有办法马上返回台中。又没有陪他，然后他事后又交一个女朋友，是吗？嗯，我们分手之后过一个礼拜，他又交了另外一个女生。也是在酒店吗？对，也是在酒店工作。吴先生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除了生活费，还帮我还了爸爸的房贷。我也不确定是否有500万。在一起快要一年的时候，吴先生又给了我1000万，说要给我买房子，还叫我去银行存起来，这些都有人可以作证。再过了差不多2年，吴先生认识了新的女友后，给我200万分手费。我真的想不到他之后会告我，这些都有证据，但是为什么大家都说我在骗钱？我真的不知道。